有一件蕾丝的感觉，然后这里是网纱，然后又有最可爱的这种一点点蓬蓬袖。背心是你自己搭的？里面背心是我自己搭的，它是完全公共，它就是自备背心。对，它是透的哦，就是如果就是这样，如果你没有穿的话是看得到的。上衣会刺刺的吗？不会，这个纱也是很舒服的。而且它后面我们的纱都是有挑过，都蛮舒服。嗯，我觉得它的手绣是做的好可爱哦，这个圈圈很可爱。然后后面是拉链，对，白色，对，这是拉链。我的上衣哦，它怎么讲？就是它近看它是点点的，有看到吗？有，它点点是缝上去的，是硬的。这都要穿小可爱的，要，不然会超透哦，会超透的，不行。我看你想要露给男友看，这款它也是不会刺，反正就是我们的纱，我们的那个网纱类的，其实都不太会刺，都会挑过，就是不要了，对，所以就是放心。你的袖口是那种宽的，对，不是这种缩口的，对，有一点做考克边，就是。然后我后面还有扣子，可是我的扣子掉了。哦，它是一个珍珠扣那种，就是有一个扣子的，可是它扣子掉，它的领口是弹性的，我这件是没有弹性的，松松的领口，稍微有弹性。